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金宝讲故事。萧峰若杀到向阳城，他和郭靖以命相搏会如何？一，共同点，金庸曾借着周伯通说出了一个隐藏在书中的属性设定。周伯通说道，如果少了一副救世济人的胸怀，就算毕生勤修苦练，终究达不到绝顶之境。这十多年来却由不得我不信了。萧峰、郭靖都是悲天悯人、心系黎民百姓的绝世英豪，一个为了辽宋两国的和平一郎放弃了南院大王的显赫身份，更为了让平民免遭战火的波及，将断剑插入自己的胸膛，最终死在了雁门关上。另一个为了让襄阳城百姓免遭蒙古鞑子的烧杀掳掠，带着妻子儿女坚守襄阳城，最终寡不敌众，死在了忽必烈十万铁骑的围剿之下。萧峰和郭靖都属于金庸笔下救世济人的大侠，他们都能突破武学上的瓶颈，修为都达到了周伯通口中的绝顶之境。萧峰和郭靖的主要输出手段都是降龙十八掌，萧峰凭借降龙十八掌能够以寡敌众，以少胜多，数次化险为夷，扭转乾坤。郭靖的降龙十八掌在多年的勤修苦练之下也达到了出神入化的境界，他打出的降龙十八掌能连加13道后劲，一道强似一道，重重叠叠，真是无坚不摧，无墙不破。萧峰和郭靖一个是豪迈，一个是正直，他们虚怀若谷，海纳百川的心情非常适合降龙十八掌这种大开大合的武功。二，不同点，一，萧峰有契丹人顽强不屈、绝境逢生的气魄，无论是以一人之力大战聚玄庄上百位高手，还是背着阿紫在冰天雪地的长白山打老虎挖人参，萧峰都展现了一种永不言败的精神。其次，萧峰还有遇强则强的特殊属性，就算是藏经阁的扫地僧也在萧峰的全力之打击下口吐鲜血，就连肋骨也被其打断了好几根。二，相比于萧峰，郭靖的不同之处在于他身负多种绝世武功，除了降龙十八掌之外，郭靖还得到了江湖群雄梦寐以求的全套九阴真经。在九阴真经的加持之下，郭靖的内力源源不绝，武功招式也是越加精益求精。除此之外，郭靖还学会了周伯通的左右互搏之术，在这门神功的辅助之下，郭靖左手可以打出亢龙有悔，右手则能打出飞龙在天，在双手不同招式的夹击之下，放眼整个武林，能应接郭靖这一招之人犹如凤毛麟角。三，天龙八部的阿紫曾用毒针偷袭过萧峰，当时阿紫假装昏死了过去，萧峰不知事迹走近前来，却不料阿紫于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猛地射出了一枚毒针，萧峰在凶险万分之际来不及细想，忽地将右手一扬，一股浑厚雄劲之极的掌风劈了出去，毒针顿时擦肩而过。无独有偶，郭靖在神雕侠侣中也被人偷袭过，这一次的偷袭事件和萧峰的经历极其相似，黄蓉使出家传兰花拂血手绝技，在他左臂右臂下同时一斧，郭靖遇到妻子用计当真负手负脚，顿时全身酸麻，倒在床上动弹不得。更值得一提的是，此时的黄蓉生下郭襄、郭破虏不到一个月，正是坐月子之时，即便如此，虚弱的黄蓉依旧能够点倒郭靖。看来萧峰、郭靖二人虽有许多相同点，但二人若以命相搏的话，郭靖恐怕凶多吉少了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、评论、点赞。